你怎么不说话呀？哎，你怎么这么点啊？你怎么这么点啊？哎，你给我放大点啊！哦，我能给你放大哦，我能给你放大。哎呦，你也能给自己放大，你给你自己也放大。我也放大，我也大了，我也大了。哎，你他们说你那特别特别那个。你现在不行，现在这么大看不见你。啊，你不是可以给我放大吗？啊，我放不了，我是在手机播，我电脑坏了。你这都把电脑干坏了，你那咋？你今天是打谁啊？我打一个这个 CF 手游的这个小哥哥。然后呢？然后能？然后他妈贼强。真的假的呀？你现在领先还是落后啊？我都已经打到五万层都没领先的啥，人家家有皇帝有君王。你不领先十五万的吗？哎，我啥也没有，我就有个哥，我他妈斗地主玩狼人杀也不帮我。不是你不领先十五万的吗？人家君王充完钱等着一会儿偷我，啊，等着9:59偷我呢。你也偷他呀？你也反偷啊？我偷个屁他呀！我等着你偷呢，你也不来偷他。你赢了，你这赢了。我不赢，你给我偷，你给我守塔呀！守塔，对对对，守塔。哎，但是你是不是当年我要送我火焰一号的？你是不是都没给？是啊。啊，你是就这么理所当然就说是你也不那啥？不是，我现在给你送了火焰一号，不是，我现在给你送了火焰一号没用啊！你这个家伙，你别送火焰一号啊！你送年度票啊！年度票又不是火牙一号，我答应你的事一定会做到的。我没答应你送那个，哎，别着急别着急，那求求你了，那你送我年度票行不行？马上人就偷我了。那我不是骗你吗？我答应送你那个虎牙一号，结果我送你年度票，我还是个人呢。你骗我行不行？你骗我吧，你不用是个人。我得不行啊，我得那个，我得当人啊，我不能骗你啊。你是人呐？是啊。不怪人家这个，你就直播间观众什么右下角的猪头肉卖多少钱一斤？嘿，哎呦，不是，怎么说呀？还有10分钟了，松哥。哎呀，哥，我错了，哥。哥哎，我错了，你要是打不过他，你是被淘汰了吗？有没有复活赛？就淘汰了。淘汰了。谢谢。谢谢傅宁宁的超时空战舰。可以，你这不是稳了？谢谢傅宁宁的超时空。你现在是领先21万，你领先21万。哦，谢谢战舰，谢谢傅宁宁。我的对手呢？我的对手都没上线开播，我都服了。啊，哦，谢谢战舰。可以啊，谢谢。哎，李小松，我紧张了，怎么办啊？你紧张个屁！你对手都不上线，我对手贼强。哎，你这21万感觉不算什么？你这21万对面5个藏宝图是不是就把你偷了？是啊，老啊，5个藏宝图不就把你偷了吗？你这不稳啊，松哥。对呀。你抽奖啊，你赶紧抽奖啊，你干嘛呢，你赶紧抽奖啊。我抽，那我这不按的吗？你就抽个10万，你肯定就稳了。先参与抽奖。抽奖开始，奖品100，那有人送吗？真的假的呀？你送点吧，我求求你了。你是送。不是，你是我都抽。别比，我他妈今天从下午。我从晚上一直开来的。你这送100，这也不是开的一个抽奖。你100连件 T1 都买不了，松哥。你别管 T 不 T1 了，你能不能现在给我抽？你来抽一抽。好，一件送礼，一个，等会儿。那我抽到你发不发我？发，你抽到我就发。可以。真发。嗯，我送了19个。那你能不能一直点那188来抽啊？我点那个第一个呢，他们跟我说第一个就叫那个。不是，我送了18个了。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，我再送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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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我送十八个了，二十六个。我中了奖，你真送我吗？你中奖，我真送你，我真还你。那我抽到五十个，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。真的不给你抽到五十个，一会儿人偷我了。真的假的呀？心都突突了。我看你对手叫什么？九地三生，我看看，我帮你侦查一下。我一个人承受就可以了，不然不想。我用你侦查呀！我直播间那些小姐姐们都侦查一下午了，你现在11:56了，你去侦查人家。等你在这侦查10分钟结束了，怂哥，你快回来吧！怂哥，他干不过你，他抽88，我的天哪！你抽100，他抽88，他肯定干不过你，他抽88，我的妈呀！哎、他真是，他真的抽88，我还想去他那抽抽奖呢，结果还没你多呢，我还在你这抽吧。你别他妈上他那抽奖了，你快点回来给我守塔、啊。他才抽88，我他妈才不去他那抽呢。怂哥，我还是在你这抽了。你别管他抽多少钱，人家有皇帝。你不也有皇帝吗？我心脏疼。不是那个，我让你气我心脏疼。那个周润发叔叔呢？周润发叔叔人呢？我也问问周润发叔叔。不，你没叫他呀？干嘛呢？感谢长安的续费。你那边这么轻松吗？云淡风轻的吗？没有，我紧张死了，我要被偷了！哎呀，他们都不帮我上！哎呀，他们都不上！哎呀，不行了，我要被偷了，感觉。我才领先17万，松哥，你已经领先26万了。我比你更不稳，你来我这抽抽奖好不好，怂哥？你别管我领先多钱，我也不稳呢。我抽个屁呀！你来我这守塔，我也不稳呢，我也需要守塔。我要稳了，我不就去帮你了吗？我这也不稳，我领先还没你多呢。你对面的人都没开播，我这边还开抽奖呢。我告诉你，不开播是最恐怖的，不开播才是妈最恐怖的。我告诉你，刚才我第一次 PK 的时候就把我偷了。不开播偷你，我就喷他。什么玩意？但是他要是不开播偷你，我以后直播不干别的了，我就天天骂他。他刚才 PK 第一次就把我偷了，骂他一年没开播就把我偷了 ，PK 就把我偷了，500块钱就把我偷了，你去骂去吧，给我吓坏了。多少钱给你偷了？五百。多少钱给你偷了？500块啊。你也真是挺好偷。哎呀，怂哥，我帮你分析一下啊。你充值吗？你是不是现在在这充值呢呀？我不能把你讲的那么不是人吧？你现在是不是表面上在这逗我，其实你充值呢？那肯定的。你别告诉我你真没充。我充了，我充了，我有钱，我有钱。你放心，这对面这不行，抽88块钱的，他也不知道发。哇，完了完了完了，怂哥，怂哥，他250块钱红包，我去抽俩，我去抽俩，我去抽俩。人家抽250了。人家抽250块钱，最后一分钟了，人家抽250，谢谢露露，谢谢露露，谢谢，谢谢露露，谢谢乖宝宝，谢谢露露的3999。完了，我要被偷了，怂哥，怎么办？谢谢露露，我现在不能说话了，我超紧张，太紧张了，太紧张了，我感觉太紧张了，太。太紧张了，太紧张了，太紧张了，松哥。感谢喵酱，喵酱怎么送这么多的？哦，谢谢大米，这是什么呀？谢谢大米，谢谢歇歇、谢谢大米和谢谢歇歇的年度票。哎，松哥，你是不是晋级了？哦，晋级了。虚惊一场，虚惊一场。晋级了，他没偷吗？哦，怂哥，这个还有复活呢，没关系，死了也没关系。复活赛将于22日，还有复活赛呢，被偷了也没关系的。24进12没有复活，12进6才有复活。有，人家那块有复活，人家都准备复活了。准备复活，复活赛将于20日11时开启。人家对面都已经准备复活赛了，人家对面已经着手开始准备复活赛了。
谢谢大家。可以可以可以，谢谢大家了。然后我一会儿给你们发奖。什么死胖子，你就是个死胖子。你不怪别人，管你叫戴老板。不是，我这也很危险的。刚才你他妈到头来，你最后上人家直播间去抽奖，我没抽着那个八十，我没抽着，没抽中，不是我中的奖。我在这边心慌慌，我这边都快吓死了。然后你去人家直接抽他妈八十把去，人家二百五，人家二百五，你是一百，我有病啊，在你这抽。哎，他还没开奖呢，我再送点，我再送点。但我抽了一块八，我再送点，我再送点。哦，我还要订阅他，订阅。你订阅个屁呀！你订阅他呀！你订阅二百五，二百五十块钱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可以可以。行，怂哥不错啊，不错，表现不错啊，表现不错，表现不错啊，行，不错。行，但是我明白了。我抽了多少？我还能跟你玩呢。走了，怂哥，我下播，我行，我太累了，你也早点休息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也下播了。下播吧，下播吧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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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关了吧。这怎么关啊？连麦视频，然后结束连麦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